如果你家里有摩托车，如果在骑行的时候，摩托车链条会发出异响，如果你去维修的话，就会给你更换链条，有的甚至给你打上这种黄油。打上这种黄油之后，你的链条烂得更快，吸附的灰尘过多，导致磨损加剧。有的打上机油，机油打上之后暂时能消除异响，但是还是不行，没过几天还要重打，非常的麻烦。看看大家都在使用的手喷黄油，一次打上解决摩托车链条异响问题，作用时间更长。它可以用到各种机械部分、各种齿轮、咬合部件或者生锈的地方，减少磨损使用。家里备上一小瓶，可以使用大半年，用着就很方便。